这朵花就是我刚才放的标记。啊，梦姐姐，自己。病是好的差不多了，可我这几天上火上的呀，鼻血都止不住。大概是那锅药，药力太猛了吧？那不就是一些板蓝根和金银花吗？那些都可是上百年修行的草药妖灵，你以为是一般的药材啊？据说千年的人参妖，一根胡须就能救一条人命呢。这么厉害啊？那你们这里的医疗条件可真够好的。你想得太简单了，我们草木成林的妖最怕人，也最会躲了，修行越高的越见不着。前天你瞧见的那些草药，木生足足花了一整晚才抓到那么几个。一整晚？你瞧着木生凶巴巴，嘴巴又毒，不过为你做起事来倒是一点也不含糊。喵喵，你们俩是不是特别特别好的朋友？以前不算，但是我们一起经历过生死之后应该算是好朋友了吧。现在从前为什么不算？因为从前我只是把他当作一个需要攻略的 NPC。 现在说来也怪，我已经好久没想起来攻略这码事了。来了来了，久等了。你带这么多东西干什么？不得不得，这些都是骑马的床单被褥，还有一些换洗的衣物。枕头就不用带了。不用不用，把老板送我了，不沉。喵喵，山路难行，没有办法骑马，也没有办法坐马车，这些东西还是少带点吧。另外，这个太碍事了，还是变回簪子，轻便些。谢谢木姐姐。这是答应带翠翠上路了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我阿姐都答应带你上路，还不变回来？你们走那么久都不累的吗？就属你最慢了，别总是拖后腿啊。我们要去哪儿啊？山外之域。山外之域是百妖山海图的边缘，那里有绵绵无尽的无名群山，山高难攀，无法翻越。没有人知道山外是什么样子。我们遇到的迷途谷是难得一见的入口，穿过它很有可能就到达山外之域。那我们为什么要去那儿啊？我阿姐要去寻找月女的线索。还要走多久？不知道，看日程也许要个三五日。那么久？又或者要三五年。三五年？他是吓唬你的，不过这条路确实难走，我们再坚持一下，天黑之前找个地方落脚。前路看着不像是有人烟的样子，看来今晚要夜宿山中了。你们看，这有个雕像。谁会在深山老林里立这么一个雕像？做什么用的？不知道，我还从未见过如此形态的雕像。这熊猫怎么有种打破次元壁的感觉？这说不定是个指路界碑，前面也许会有村庄呢。咱们赶上一程路看看。又有一只。谁会在深山老林里立这么一个雕像？
做什么用的？不知道，我还从未见过如此形态的雕像。这不是，说不定是个指路界碑，前面也许会有村落人家呢。咱们赶上一程路看看。嗯。妙妙，走了。有个雕像，谁会在深山老林里立这么一个雕像？做什么用的？不知道，我还从未见过如此形态。你们在说什么？我们不是已经看到这个熊猫雕像两回了吗？你们不记得？嗯，林小姐，是不是赶路太累了？我们走过这条小径，前面就找地方休息。我说不定这是个指路界碑，前面也许会有村落人家呢。咱们赶上一程路看看。等一下，我做一个记号。那，还真是有病。是这样，哎，你们看，这有个雕像。谁会在深山老林里立这么一个雕像？哎，大家别往前走了，这地方有问题，我们一直在兜圈子。林小姐，是不是赶路太累了？我们走过这条小径，前面就找地方休息。我不累，你们真的不记得吗？这个熊猫雕像我们已经见过第四次了。你们看那朵花。那个记号，这朵花就是我刚才放的标记。啊，牧师，牧姐姐，刘大哥，你们去哪儿了？翠翠，牧姐姐，翠翠。